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奥叶，欢迎来到这个充满商机的交易世界。今天我们将用美国交易冠军的技术分析，还有股神巴菲特的交易心法，带你进入这个股票以及投资市场。这个世界上有70亿人口，目前有使用运动的人口约有20亿人口。我们的月目标是达到订阅人数10亿，市占率25%。请在开始分享前，先动一下你的手指头，按下订阅分享，达成我们11亿的梦想。就差你的订阅已经分享了，奥叶也不动想。当我们的收入达到100亿，我会买下一座商业大楼，预算1亿100亿，盖成观光饭店、游泳池、健身房、赌场、看台式，以及可提供住宿的饭店。只要你订阅，只要你认识奥叶，或者奥叶认识的亲友，都可以免费招待。住到地方地了，现在收益999元，具体的收入只差199.9新台币，还不赶快疯狂订阅，大家可以一起开拍的梦想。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奥叶，这是一个充满商机的投资市场，我会带你如何去学会打赢刀子韭菜，这边没有名牌，没有神秘牌，只有教你如何赔钱的交易技巧，如何用赔钱的交易技巧，区块链小段跟大家的交易计划。能分享给你的是交易的观念，能保证你学习的是赔了十八年的韭菜交易行为，保证你少走十八年的冤枉路。参考的模式是美国交易冠军的交易技巧，以及股神巴菲特的投资心法，你没有听错，参考的是中国投资高手的交易模式，而且也是投资机构常用的技术分析，他们已经有100年以上的交易模式，而且也都复盘的格局，反复推敲。今天很高兴认识您，在荧幕前的您，如果有想少走十八年的赔钱冤枉路，想学习100年的投资经验，赶快加入我们的频道，带你走入充满商机的交易世界。荧幕前的你，只需要动一下你的手指头，点选订阅，分享出去，告诉他们正在赔钱的投资亲友，告诉他们应该如何交易，少走十八年赔钱的交易经验，重新开始，用格局面对交易，并学习到如何打赢刀子韭菜的交易行为。记住任何改变，从现在开始订阅起来，分享出去，打造你创造被动收入的第一桶金，创造财富自由的未来改变。从现在开始，最后祝福荧幕前的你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不要走开，各位80岁之后，手腕不会滑出去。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奥利给资深广播电台。这是一个24个小时看盘会中断的综艺节目。这边呢没有名牌哦，没有内线，没有保证赚钱的交易的标的，只有保证赔钱的交易心法，还有一个87%不能再高的达阵计划。那今天我们就来分享什么叫做交易计划与达阵计划。记得过去我们在2023年9月底的时候，有亲友在问说为什么要做交易计划，那奥利给就是以539为例，那我们就有写一个专案计划。我们那时候看一看，就是详细的内容你们再看一下过去上一段影片。那今天影片主要是用来复盘上次539的开奖记录，还有我们交易计划的结果。我们那时候说以四尾为例，四尾全车最多6期没开，有开的话会连5开连续开，运气好的话每一期的收益只要开一个门号，它就会收益9752块。那运气不好的话，每期的支出就需要支出多少？需要支出11248块。那时候交易策略是两期没开的就要休息。那最大的损失就是2期20000多，好不好？那有开就一直赌下去。那后来我们就再去验证这个交易计划。那等一下会复盘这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我们常在说，有时候一些民间交易游戏的玩法会有一个什么？有一个被动收入的部分，有没有？如同画面，这是9月份他开奖号码的一个总表。那我们会去做一个统计，看是中几号以后呢，这边会有个你每天每一次要支出的成本都一样。那再就是你有中几号码，这边是他的收入，那第三排是他的损益。那中了，经过这个什么交易计划表，盘前胡乱的交易计划，提醒荧幕面前的各位亲友，我没有在下注哦，我们只是纯属胡乱，纯属娱乐哈，以达到娱乐的效果为主哈。如果说有雷同都是老高。如果说觉得影片不错的话，欢迎模仿以及分享。我们继续看下去有没有哈？那时候就是说用民间玩法04、04、14、24、34全车哦。04、14、24、34全车，全彩的彩金类似这样做一个。他如果说我一桶302,448块的本金没有再动的资金，那你怎么样去做投资做交易计划？那时候的兵力部署图跟推估图就推估他九月份从月初这边有开奖日期9月1号34中1号这边34中1号，这边4号中1号类似这样。等一下我们也会再手把手再去写一个10月份，我要看它的损益是不是符合9月份以上的预期。那这个是每期都必须交易的交易计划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论。9月份的结论来讲的话，就你总支出就是29万多那总收入就是37万多，那你的总损益就是多少？8万5千多损益就是赚8万5千多全域报酬率大概是29%那一样，我们再来复习复习什么？复习我们之前如果说一样用这个交易计划再去 repeat 的话，那在十月份的收益会多少那一样，我们把这个表格交易的表格开出来这个是9月份的统计表这边编辑一下，重新命名2023年9月份，对不对？那现在十月过了，我们就把它移动复制
建立一个副本，这边再重新命名一下202310月份，上次的这边数字有打错，那一样哦，现在都是手把手直接的给他开出来，那等一下会修改的金额就是开奖的日期，那这边数字的公式都设定好，那这边输入以后会直接跳，那我们就怎样开始开箱哦，开箱539哦，它交易格局的开奖记录，那这个网站哦是539哦，539网络查询的哦，它的开奖结果哦，它这边有一个统计哦，就直接那个啊都没有后置哦，直接线上啊手把手的给它开出来去看说它是开奖记录的结果，那一样。我们上次复盘哦，复盘的交易行为是从几月？是从九月开始做嘛？哈，那一样，我们把那个这些资料全部先做一个删除动作哦，然后一样从复制几号？我看一下哈，上一次是九月一号嘛，到九月三十号，今天的话就是从十月二号哦，十月二号开始哦，啊，复制它整个月份的，像这样整个月份的复制到十月三十一哦。复制好，啊，像这样给它贴上去，哦，我们就会得到说，哎，它这边的开奖记录跟结果，那这时候，哦，这时候这个就可以收起来了。我们再去怎样，哦，再去复盘，哦，复盘说，哎，它这个交易的格局，哦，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一样，我们再把这边的号码，哦，全部给它，哦，全部把给它 delete， 哦，这样就会得到说，哦，你的成本一样。再就是说去换算，换算说他的开奖季的中奖号码，那我们一个一个复盘下去，来，二没中，三号共估，五号共估，这里有04，这边就打中一个04，那是中，啊，再来就是34，这边是中一个号码，那这里也是0，那这里是34，那也是中一个号码，那这边是0，这边是4，啊，也是中一个号码，04一个号码，04一个号啊，再上去到14一个号码啊，上去，逗号，那这个就是两个号码哦，再来就是04一个号码哦啊，这边没有共估，哇，共好大，有没有连续两期不开后面好。那继续看下去，哇，那十月份哦，损失惨重。来，那我们现在直接说结论哦。九月份的交易计划在十月份，你如果说没有做停损机制的，我们常说有开会连续开嘛，啊，没开就会连六期，最多连六期啊，所以那个要不要避哦，就随便你。那如果有避的话，哈，你这个月应该是赚赔，哦，应该是赔钱居多啦。那如果说按我们的 SOP 下去做的话，那这个月损益就是没有错，就是好，啊，有没有啊？交易其实就这样子啊，对不对？来了，遇到了怎么办？哇，也没办法。但是按照我们的 SOP 哦，你两期这边哦，应该都可以避免掉。然后这边会再捞哦，捞到连续两期没开嘛，对不对？然后这边会再下车。有没有啊？这边在捞哈啊，捞到连续两期没开啊，这边就下车，然后一直到它有开，好，那以上就是这个月精彩53十月份哦交易格局的变化哦，靓仔，早知道你会交易吗？早知道你会发财吗？结论就是这个月如果这样每一期都凹的话，结论就是你的总支出一样是29万哦，你的总收入是21万。啊，损益呢是82,448哦，跟上个月比较的话是刚好打平，报酬率就是-28.19%哦。那以上就是精彩539它交易格局的变化，简单分享给荧幕。那今天的539影片暂时分享到这边哦。如果说你有任何你天马行空的阿 Q 式的交易的心法哦，再复习一下。来，九月份哦，正收益85,000，那十月份哦。负哦，80,000。奥利给常说哦，交易没有对与错哦，啊，只有凡事你要做到什么最好的打算跟最坏的准备啊，做对了你就赌看看啊，做错了哦，该停损的就停损，该认。
那简单分析。以上，谢谢各位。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这是一堂价值3000万交易心得的分享。在你听完之后，保证你会得到价值3000万的交易技巧，以及如何达成躺着干、坐领甘心、年收入100万的达成计划。那你又你就知道有钱人的想法到底在想什么。影片记得看到最后。我先问大家的问题：你是韭菜吗？你被当作韭菜收割了吗？还是你都是在收割韭菜的？这是一个完全不想负责任投资分析报道的频道，一个教你如何赔钱的频道，不收费，只想分享经验跟取暖。没有错，就是用老韭菜赔钱的经验来赚流量。只需要你的订阅以及分享。参与的经验呢，是一个被亏28年老韭菜的交易行为，内容可以跟你保证，完全是看口说故事。你没有听错，就是看口说故事。影片录制的方式呢，大部分都是用直播的方式去录制，手机的软体去排版的哦。所以我错别字部分，请多多见谅。接下来我会用最实际的数值以及最直白的语言来分享这个标的物、这个市场。你看一次看不懂，可以点选回放右上角的词。看个100次，看个1000次，看到你懂为止。那今天我们来分享，就是我们要分期货的交易技巧的 SOP， 让你如何看出格局，以及确诊性的用法。简单来说，就是如何看图说故事。那不管你今天要做多或做空哦，进入到任何交易市场，你要先学会观察盘整的格局，并且注意在这个格局改变之前哦，有87%可能会发生的业务行为。人类呢，在这个格局内哦，写出你的交易计划，并且在分析的过程当中哦，试图发挥你的想象力。那首先我们来到观念的建立哦，带大家看什么是假突破，什么是破底翻，然后分出哦要观察什么，跌破要观察什么，还有在看你的格局哦，你不能不去知道的五个价值，就是盘整格局的高点、盘整格局的低点、盘整格局的波段幅度、等幅测距、跌破后的等幅测距。那你如果想做多的哦，建议哦观察，去观察盘整格局的低点哦，以及它大跌以后的等幅测距的低点。我们开始走横盘，我们就观察 WWT。那想做多的哦，先去观察，要用在大涨以后盘整格局的高点，以及分出以后的等幅测距。然后它开始走横盘，观察什么？观察 H。跟 M 一个山或是一个凸。那我们光盘的盘整的形态哦，建议哦用比较大的格局去看，再看到比较小的格局去判断说你应该做怎么样的业务行为。到了以上的格局，接下来就是进入交易策略的阶段，就是我们在面对投资市场的时候，就是要把会遇到状况分析出来。简单来说，不是输就是赢，输赢的几率各占50%。我们再把50%的状况分成以下4种，那个就是大赚、大赔、小赚、小赔。那状况处理式的话，就是它各有25%的几率，你在投资市场上会遇到的状况。然后我们再把可控制跟无法的控制的状况区分出来。目前的状况啊，我们分为以下几种：大赚靠运气，小赚靠运气，完全没有办法控制，真的只能靠运气。那赔钱的状况哦，大赔看你自己，小赔看你自己，控制在你自己手上。只有要赔多少，是你们跟我们可以自己去控制的。那既然我们知道未来会发生状况只有5上4种，我们就把这4种做一个删除法。就是我们只能控制小赔跟大赔，那就是把大赔删掉哦。你没有听错，就是把大赔删掉。那要怎样把大赔删掉？就是所谓的停止损失、停止损失、停止损失哦。因为这个很重要，也最重要啊，所以讲3次。你很重要这一点的时候，恭喜你。如果以后你在投资市场会遇到状况，就只剩下3种状况，就是小赚、小赔、大赚。然后我们再把这3种状况，再用刚刚算几率的方式去换算哦。就是说，你有33%的时间是会遇到小赔，33%的状况是会遇到小赚，33%的状况是会遇到大赚。你有没有发觉，你这样调整以后，你明天以后在投资市场面临到的状况哦，66%，后面只有33%在等小赔。那你在面对这个标的，或是说这个投资市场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很轻松愉快的去面对？所以说，看中格局的目的哦，就是让我们在明天、后天跟未来的格局去拟定说，我们要怎么样去赔钱的交易计划。所以，再提醒大家哦，你要做标的是天天有的，你真的不要怕买不到，只怕你没有钱可以买。交易的机会，我可以跟你保证，天天都有，可以赌到你80岁，或者是中风、手按不动滑鼠之前，你都还可以继续。所以说，学会交易技巧、投资心法，去练好你的基本功。怎么样，在下面吃2张出1张底单要留，上去卖1张，下去再买回来，养成你的小赔、小赚、大赚的习惯。那底单就留着，天数不来你就给他赌到天花板。虽然有时候我们看他赚的钱，他跌回来，你可能会舍不得。但是我们这样才会有长线赚钱高单的交易计划。那你这样调整以后，每天你就会觉得很有参与感，而不是只能在旁边看戏。那之前的影片哦也很重要，希望大家哦从头到尾都给他看，看个100次，让他循环播放，你就知道韭菜是怎样被收割。喜欢影片的观众哦，在老板按赞、订阅、加分享啊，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如果说你们想了解标的物，可以为你免费的建议以及分享，跟你保证完全不负责任，要赚多赚少自行。最后献给大家一个价值3000万的交易心得。做空千万千万别追高，不要在做空想上班的地方你去做多单。那做空呢，千万千万别杀低，就是不要在做空想上班的地方，已经在地板了，你还跟人家在空下去。那不管你在哪里建仓，不管在哪里做单，
就是千万千万记得要停损。以上的3000万分享给大家，影片的最后呢，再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交易顺利，培养好你的交易计划，割韭菜割到80岁之后，手按不动，滑鼠之前。以上，谢谢各位。